牛胸肉，哇！吃不完不要想竖着走。它地为最大，因为它是。哇，1斤500克，1斤500克。别来！敢不敢给大冰箱上一课？124轻松拿捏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准备很多食材，你如果敢剩一口，我先死。别吧，听到了，这强度也太大了吧？就是强度还大，主菜还没上。烟熏烤肉来了，多不多？就一点点了。鸡肉越小，口气越大。鸡肉越小越能吃。你吃不完，不要想竖着走。走吧，他说到这里。兰州拉面得卖1年，你烧牛肉面1人1碗，你能吃完吗？猪妈妈辛苦了，猪妈妈。开饭了，小吃一口。牛胸肉，哇！这个有点柴。这纤维感。哎，你真的是好专业的吃播，做的柴你就说纤维感。哇！我。这小鸡肉男挺能吃啊，这个嘴挺大呀。猪妈妈手艺怎么样？妈妈太香了。我2个儿子。小鸡肉男吃大肉，但是你要带食材啊。自己带食材知道。那我这个美食烤肉，我奶奶都教了我。来，这真过瘾。哇，喜欢从嘴里抢吃的。知道他为什么？除了我之外，他地位最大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他吃的比你俩多。而且他蛋白质吃的真多。其实你们没来之前，他已经吃了1晚上的羊肉串。你们的关系这么好的吗？你换一口也是他咬过的呀。蘸上这个蜂蜜芥末酱，小口一点，小口一点，给他留一半。你这样子以后谁还敢带你来吃啊？ Harry， 你是不是后悔带他来？真讨厌。你有没有吃过这样的红烧牛？第一次，轩哥不在，我们把它全吃了。太幸福了。来，小吃一口吧。对了，家人们，知道为啥拍摄越来越清晰了吗？是因为我换了新手机，旧的小米13我放壮壮回收了1900元，像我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相机啥的，都会约壮壮工程师免费上门估个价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，特别靠谱。总之听我的，二手回收认准壮壮 APP 就对了。你们几个肌肉小小的，怎么饭量这么大？他们3个都没吃过好东西，天天抢东西吃。我要有猪妈妈这样的老婆，我也能。你找个猪妈妈这样的妈，不是猪妈妈这样的老婆。那我不行，今天几个老演员终于要被吃掉了。早知我们来过之后，明天的嘉宾全部吃新鲜的菠萝。哦，我第一次见菠萝有黄，真羡慕。有黄的话，就说明它就熟透了。轩哥，看我给你表演一个小龙虾 QQ 糖。啊，他这个也有黄。哇，今天这个菠萝买值了。你看，这个孩子能吃能喝的，还能练。练还行，练不行。明天这个虾也有黄。真的，Terry 吃东西好认真。轩，你直接我看他剥虾我都燥，你直接一拽，不行不行，你把头给拧下来。猪妈妈，我这口要花多少钱？1斤500克。1斤500克，这叫双龙戏珠，给粉丝们比个心。哦呦，好多黄黄啊，老婆，我爱吃黄你黄。吃肉，轩哥吃黄。哇，这也太爽了吧！哦，这就是他的名言。好吗？给我也来。哇，好甜啊，和你一样。你们2个好怪啊！哇，轩哥，我下次还能来吗？你觉得你能来吗？我觉得不来，我觉得你这么行了，别来，走。